给你们看看新鸿基地产用了几十年心血打造的喜 VIC， 年尾就收房。现在看的是现场的环境，楼下有3场。今天带你们开箱绝美海景楼盘 CLC 的样板房，开放式厨房连接大厅，露台可享山景海景，房间采光充足，浴室配备齐全，主人房间隔实用，配有一个小露台。今天带大家看一套香港家庭天花板的房子，大厅间隔实用，厨房空间足够，一般设置都配备好了。婴儿房的家具边角都是圆滑设计，贴心实用。另一睡房的设计多元，小孩可以打造自己的小天地。主人房景观开扬，收纳空间十分足够。做幾多間啊？呢年？哦，未有一個客喎，細聲啲講，細聲講。你都過嚟鬧佢㗎啦，係嘛？攞去，攞到得啊，攞去。開人少少要二手啦，係咯。但係二手係咪都好平？二手都12,000蚊啫，有幾？而家 sell 嗰啲一手就好萬，你當每12,000蚊啦。第一個就二手有景12,000，一個就全新12,000。對撚到正啊！嗱，冇轉色啦。我仲以為佢地花添，原來佢全部晾撚高晒。即係冇花園？有，都有花園。平台咯。成碌唔知咩時光隧道，你望到人冇天風喎。好似俾人吞食咁。